好，我叫 Bill Wolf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大松哥，不要慌，一慌就都有闹钟。你还敢说你是前班主啊？之前公演就是从你的板开始，你忘了吗？早安啊，我的新校服里面有欧美的新衣服的照照哦。现在是什么时候啊？还来这里充人气，头哥装死哦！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小心我今天给你诬告。他们这样子闹，算不算是公子啊？我想站方也不是省油的灯，一定早有准备。既然你那么讨厌这里，那为什么还要待在这里啊？